乡亲啊，继续来关心咱国内本土的疫情豆豆稳定咯。医生黄国斌讲，等到国内一天的确诊病例降到23000例以下时阵，就代表疫情的风险大幅来下降。讲8月底有可能是疫情的上低点。但是，这个变种病毒 BA.4 甲 BA.5，伫欧洲甲日本阁开始咧作乱。台北市长郭文提讲，台湾的疫情恐惊伫个40天后嘛会亮起来。黄国斌是讲，日本甲韩国拢是让3个月后才阁来压另外一波的疫情，所以台湾阁来压疫情，应该毋是伫个40天后，应该会阁较慢。本土疫情有较回，昨本土的病例是27597例，比前日一天降差不多8%。感染科医师估计，国内一天确诊数，若使降到全台湾人口1/1000以下，风险就继续减。压到总人口数的0.1% 以下哦，所以在台湾来讲，我们就是差不多23000个案例以下哦，那慢慢它就会稳定下来，会拖差不多1个半月左右哦，长的话对。到差不多2个月。医师估计可能要到8月底，才会当确定疫情的基点。因过台北市国问题认为讲，Omicron变异的病毒 BA4、BA5伫欧美、日本、韩国等地国家又搁压起来，传播力搁较强。台湾伫40天后要注意。在日本跟韩国都是一样，他们都是隔3个月以后再另外一波。台湾的这种会比较大的流行，应该不是在40天以后，哦。应该是再更往后面一点点，那这个也要考虑到它的疫苗，我们之前打疫苗的效果。昨国内新增加一个40多岁女性确诊死亡的案例，伊在生时捌做过3剂疫苗，无慢性病史，一困煞无精神。2个可能性最高了，第一个可能性是这个因为病毒感染可能影响到心脏，造成心脏的发炎；第二个就是它因为这个病毒会感染血管细胞，所以呢，这个病毒感染可能感染到脑部的血管细胞，造成发炎，然后使得血管塞住了或者出血，那这个就是所谓的中风。医生表示讲，虽然已经有做3档的预防针，不过现有疫苗对Omicron变异病毒的效果真有限，呼吁乡亲要做好个人的防护工作，等到次世代预防针上市了后，就要赶紧去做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